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个很重要的话题，艾滋病。你可能听说过这个词，但你真的了解它吗？艾滋病病毒，也就是人类免疫缺陷病毒，会攻击我们的免疫系统，让人更容易受到各种疾病的侵害。这种病毒会破坏我们体内的免疫细胞，特别是 CD4 细胞，使得我们的身体无法有效抵抗感染和疾病。不过别担心，只要我们多了解它，就能保护好自己和他人。那么艾滋病病毒是怎么传播的呢？主要有以下几种方式。一、不安全的性行为。一、共用针头进行注射。三、母亲传染给婴儿。四、通过输血或血液制品传播。虽然这种情况在现代医疗中已经非常罕见，因为血液制品在使用前都会经过严格的检测，所以我们要如何预防艾滋病呢？这里有一些重要的步骤。一、正确使用安全套可以大大降低感染风险。安全套不仅可以预防艾滋病，还可以预防其他性传播疾病。二、定期做艾滋病检测，了解自己的状况，才能及时采取措施。早期检测和诊断可以帮助感染者尽早开始治疗，控制病情。三、绝对不要共用针头。如果需要注射，一定要用全新的、没用过的针头。四、如果你是孕妇，应该在怀孕期间进行艾滋病检测，并在必要时接受治疗，以减少母婴传播的风险。现在，我们来说说艾滋病的治疗。虽然目前还没有完全治愈艾滋病的方法，但是有一些有效的治疗手段可以控制病情，让感染者正常生活。这就是抗逆转录病毒治疗，简称 ART。ART 可以降低体内的病毒数量，帮助免疫系统恢复。重要的是，一旦开始治疗，就要坚持每天按时服药，不能随便中断。除了药物治疗，艾滋病感染者也要保持健康的生活方式，这包括吃得健康、适量运动以及定期做检查。良好的生活习惯可以增强免疫系统，帮助身体更好地应对病毒。最后，我们要强调，艾滋病感染者需要大家的支持和理解，请不要歧视他们，要给予他们应有的尊重和关爱。记住，了解艾滋病预防和治疗并不难，让我们一起努力，创造一个没有艾滋病歧视的世界。谢谢大家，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也别忘了点赞和订阅哦，下次见。